你不是江曼怡。我姐突然失踪了，我爸让我替她嫁过来，你不同意的话，我现在就走。江心怡，我信你的鬼话，为了嫁给你不择手段的替曼怡，好，成全你。我特意推掉所有工作给你过生日，你却没有回来。陈毅，生日快乐。香水味，原来是跟别的女人庆祝生日。说，你是谁？江心怡，江曼怡，我是江曼怡。装什么可怜？既然你这么喜欢顶替曼怡，那就永远成为她。你把脖子挡住做什么？还有你这装扮，你太老土了。今天可是发布会，你那死对头袁倩倩也在呢，你又想被她艳压一头吗？对不起，赵姐。我脖子受了点伤，来我看看。行吧行吧，笑甜一点啊。今天现场很多娱乐记者，今天好好表现，可别忘了你可是清纯甜美型女明星。 OK， 谢谢女神，看这边，别对镜头。这热搜都已经爆了呀，说你表面清纯，私生活其实无比混乱，这很明显就是袁倩倩干的，她要把你的演艺生涯给彻底毁了呀。赵姐，还有什么办法补救吗？为今之计，只有你老公站出来说昨晚跟你在一起的人是他。赵姐，他不会管我的，如果想管，这种虚假丑闻他动一动手指就压下去了，这是唯一的办法，不然。江曼怡到底怎么回事？张导原本非常欣赏她，还捧她当新剧的女主角，没想到闹出这种丑闻，你歇吧。曼怡，违约金要2000万呀，我们就算是倾家荡产也赔不起啊！就当姐求你，你让肖总帮帮忙，高抬贵手，放我们一马，行吗？好，我去试试。肖总，今天的热搜多亏了你帮忙，要不然张导也不会把女主角给我，今晚我一定好好谢谢你。不值一提，一句话的事儿。你来做什么？那本是属于我的角色，你明知道他是故意抹黑我，你也不愿意站出来替我说句公道话。我喜欢的人自然会纵容他做任何事，扫兴。我们换个地方玩。你喜欢江曼怡，为了他折磨我可以理解，可袁倩倩算什么？你的喜欢什么时候这么随便？我喜欢谁与你无关。肖总，现在曼怡被全网黑，就算是死也赔不起解约金，要不您还是给他一个戏拍吧。他是死是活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他真的希望我死，可是我什么也没有做错，为什么要死？反正全网黑的是江曼怡，又不是真正的我。你威胁我，我倒是低估了你的无知。你这么碍眼，我给你个角色，希望你别后悔。肖总说了，这个角色是特地为你量身定做的，你只需要本色出演就好了。原来在他眼里，我就只是个充满心机的恶毒女配。第一场有耳光的戏份，各部门准备一下。演戏方面我没有你有经验，若是做得不好，还请你看在肖总的面子上多多担待。真可笑，我的丈夫却成了你的面子。来，第一场，3、2、1，走。
不好意思，导演，我忘记说台词了，应该先骂人，再打耳光的。来，化妆老师补妆。好，再来一次，第二场开始。你这个恶毒的女人，凭什么来抢我的老公？肖总，我的手受伤了。我们去医院。你可以对任何女人温柔，偏偏除了我。江小姐，你需不需要去医院看看？我没事，多拍几场我的戏份吧。赵姐，这次你签了吧？病危通知单，医生不是说外婆已经好转了吗？只要做一场手术就可以出院了。满姨，你冷静一点。我知道你很难过，可现在不是悲伤的时候啊。不想签，我只有外婆了，只有她了呀。这次你签了，你外婆还有一线希望；不签，你是要让她等死吗？外婆，外婆，对不起，是我没有照顾好你。江小姐，你外婆急需做心脏移植手术，而我们查到的匹配心源只有肖氏私家医院有，你或许可以去求肖成义先生帮个忙。我上辈子可能真是个十恶不赦的人吧，所以上天总爱跟我开这样糟糕的玩笑。外婆，等我回来。要我救你外婆？行了，一命换一命，敢不敢？来人，上酒。把人命当说笑，你真的是我记忆中那个温润如玉的少年吗？希望萧总说话算数。萧哥，再喝下去真的出人命了。够了，我不过是开个玩笑，你不是喜欢装可怜吗？怎么这次这么蠢啊？把心愿送去第一医院，给我外婆。乔学长，确切说，你应该叫我乔医生。乔医生，办理住院手续吧。不用，我就是喝酒喝急了点，现在感觉好多了。你确诊了胃癌晚期。我帮你拿药过来，你好好休息。爸，畜生，赶紧给我滚回来！他早跟我断绝父女关系了，我还在期待什么？江曼仪，混账！为了嫁进萧家，你居然设计藏了我三年。
他们根本不在意我做没做过那些事，只是要一个人承受怒火罢了。可我又做错了什么？那我还真是贱，就为了一段备受煎熬的婚姻，我竟然要藏你三年。学妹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乔医生。你要去哪？我送你。市御医。我想看看我外婆。好。学妹，以你现在的病情，我还是建议你先住院。住院，我就能活吗？至少可以延长。我查过了，晚期。连做手术的机会都没有。外婆，阿玲来看你。江小姐，你外婆的手术真的拖不得了。手术费用是多少？100万左右。好。喂，赵姐，我现在很需要钱，帮我多接点工作。你先来公司一趟吧。曼姨，我们公司被消逝娱乐给收购了，我也被开除了。工作上的事情，我帮不了您了。还有，你被雪藏了，你跟公司签的是10年的合同，要是被雪藏，就彻底被毁了。要想活下去，你就去求肖总吧。反正我癌症晚期没治了，但我不能眼睁睁看着外婆去死。好。肖总，我是来认错的。你有什么错啊？我恬不知耻，我不该冒充姐姐和您结婚，更不该窝藏姐姐三年。我错，什么都错。你早这么有自知之明多好。所以您可以把工作还给我吗？我真的很需要钱。你就这么缺钱？得了胃癌，缺钱治病。哈，绝症啊！看来还真的挺缺钱的。但我为什么要帮你啊？只要您肯帮我，我做什么都可以。那行，你要是让我满意了。钱不是问题。那天后，萧晨也没再把我雪藏，可为什么剧组都不再跟我合作了？不行，我得再去找他。肖总，肖总，你可以再给我一个机会吗？江心离，你还要缠着我老公到什么时候？老公，肖总，我保证这是最后一次。看在曼姨的面子上，我给你个机会。下午2点，皇家酒店3楼有个试镜。行。陈毅，再继续让江心离冒用我的名字不太好吧？要不让他开个发布会？我再看看。
这个角色是个酒鬼，喝一个给我看看。中计了，美女，你拍的片子一定能大卖。想逃？肖总，喂，这种人你都看得上？为了钱，你还真不挑啊！对方是什么样的人，他会不知道吗？非要作假我才甘心。只要给钱，我什么都可以做。肖总，难道您不知道吗？要可恶，先给钱。60万，够吗？谢谢。你外婆的手术费还差40万，你可以胡来，但不能顶着曼姨的名字。你要怎样？等下有个发布会，你上去告诉大家，是你恬不知耻地偷了你姐姐的名字。好，40万换自己那点尊严，不亏。今天过后，我就彻底毁了，就算是死，也是肮脏不堪。我叫江心里，因为嫉妒亲姐姐江曼仪，故意用她的名字入了圈。我江心里，自私、恶毒、无耻！滚出娱乐圈！快滚出去！快滚下去！滚出娱乐圈！无耻，真的很无耻！滚！快滚！滚！外婆。你醒了，浩林啊，我外婆对不起你，我连累你了。外婆，你给了我一个家，是我没有照顾好你才对。浩林，不管发生什么，外婆都是爱你的。我知道，我都知道。我有钱了，外婆，阿林能给你做手术了。阿里，以后外婆不在你身边了，你一定要好好照顾自己。外婆，外婆，你不要丢下阿里。外婆，有人跳楼自杀了。心里，早点让你外婆入土为安吧，丧葬费的钱我来替你出。小姐，这里有40万，除掉外婆安葬，剩下的就留给你。钱你自己留着。心里，你这是怎么了啊？在这等着，我去给你叫医生。什么？胃癌？他都没有跟我说过呀。乔医生，我们有钱，你快给心里安排台手术啊。他的癌细胞早已扩散到了全身，没机会了。为什么？心里多好的姑娘呀，
为什么救不了啊？我求求你救救他！外婆，阿离做了最后一件事，就来陪你了。萧晨逸，或许这辈子我最该恨的是你。怎么，你外婆又病了，又来要钱？我和外婆在你眼里就这么不堪吗？不然呢？小的贪财，老的贱，活该受罪一辈子。要不你给我和曼姨当保姆，给点工资也能让你外婆治病、啊、闭嘴！外婆她死了，是你逼我开发布会，外婆看到后才会跳楼自杀。小陈毅，是你害死了我外婆。在心里不要乱来啊。你马上就能见到我。傻姑娘，你为什么要从那么高的地方跳下去啊？学长，我一定要努力考进你所在的医科大学，做了医生我就可以亲自为外婆治病了。好啊，都怪我，要是我早点把心意说出来就可以护着她了。心里我一定为你讨回公道。傻姑娘，来世你一定要多为自己着想，找一个疼你爱你的好男人过一辈子。萧晨逸，你还有脸来？萧总，请回吧，这里不欢迎你。我是他丈夫，怎么我来看他难道需要你们的同意？据我所知，萧总的夫人是江曼仪，而不是江心理。而且萧总，是你逼迫心理害死了他外婆，他生前最恨的人就是你。但凡你还有一点点良知，就请你离开这儿，不要脏了他的轮回路。你一定要记住，江心理是你亲手逼死的。萧晨逸，是你害死了我外婆。萧晨逸，你真该去江家看看，看看你为了个什么东西害死了江心离。这是怎么了？江心离不过是个玩物吧，死了就死了。等等，乔家旭的话什么意思？江心离总算死了，他的股份我们也到手了，以后江氏集团就是霸您的一言堂了。当初替嫁的事儿果然是个好办法。曼姨啊，陈毅那边你也抓点紧，只有你怀孕了，我们江家才算彻底绑上萧家的大船、不过你也不用太担心，他已经被我吃死了。我可真是个笑话，居然为了这么个东西逼死心离。去查一下江曼仪妇女这些年做过的事。是。你今天又没按时吃饭吗？先喝点粥垫垫肚子吧。你怎么回来了？我想早点回来陪陪你啊。你怎么了？脸色这么苍白。我以前怎么就没发现他的虚情假意？你不是不喜欢红色吗？我们当初怎么会选这个作为定情信物呢？他不会恢复记忆了吧？
我当时只是觉得红色的寓意好。陈毅，你怎么忽然问起这个手链了？没什么，只是快到周年纪念日了，想问问你要什么礼物。我什么都不想要，只要你别在我身边就好了。你是谁？你不记得我了吗？你怎么出个车祸连我都忘了？我是你女朋友江曼怡啊。对不起，我竟然把你忘了。他肯定有问题，不过现在也只能等调查结果出来的时候。静，肖总，你要查的消息已经查出来了。说。肖以为利用原配发展公司，又在原配难产后把孩子送到了孤儿院。不过，好在孩子后来被他外婆找了回去。你说那个原配的孩子是江心离？他不是小三的孩子吗？不是的，小三的女儿是江曼怡，是他顶替了心离小姐的身份。爷爷，你在干嘛？没什么。我给你钱改善生活，你也不要，那就给你这个吧。我不要。你不要的话，我就白买了，我可不好意思拿去退掉。我不要。小神医，是你害死的我。爷爷。我怎么会梦到江心离？又为什么会叫他姨？难道我一直以为的姨不是江曼怡吗？喂，再帮我查一下江心离大学时的经历。陈毅，我先回房睡觉了，拍了一晚上的戏，累死我了。你明天就把学退了，以江曼怡的身份进入娱乐圈。我不要，我以后要当医生，为我外婆治病。既然这样，那别怪我对你外婆不客气。好，我答应你，进娱乐圈。为什么心理大学实习的资料被人抹去了？这其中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你一定要记住，江心离是你亲手逼死的。江心离大学时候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我感觉我忘记了很重要的事情。肖总，江小姐要来拜访。不见。这些年都是爷爷在照顾，他肯定知道些什么。不行，我要去找一趟爷爷。女儿，不是说陈毅这边一切都正常，他怎么不见你？难道他知道我们今天来找他是为了新项目，
但打算和别人合作。我是他岳父，孝敬我是应该的，一个合作项目而已，凭什么不答应？他或许有急事儿吧，等等再说吧。陈毅，你最近是不是心情不太好啊？你有什么事儿你就跟我说呀。没什么，我现在很累，你走吧。还不走？手链，当年出车祸，我丢失的那段记忆是什么？喂，爷爷。孙呐，你想要知道的东西都在你卧室的柜子里，但是我得提醒你，这些都是你亲手造成的。我知道了，爷爷。这手链和降马一带那条一模一样，怎么回事？我出差一趟，好好照顾自己，不许偷吃芒果哦，小心过敏。爱你的肖晨毅。江曼怡对芒果不过敏，过敏的是江心离。江曼怡对芒果不过敏，过敏的是江心离。江曼怡骗了我，江心离才是我真正的女朋友。错了，一切都错了。心里，我会一直保护你的。骗子，小陈毅，你骗我！心里，我现在知道这一切会不会太晚了？我一定会为你报仇的。肖总这一个月都加班到凌晨，是受什么刺激了？谁知道啊，他现在一点花边新闻都没有了。肖总，江曼怡那天找我什么事儿啊？江总看上了我们集团现在正在做的那个大项目，想找我们合作。这个江曼怡，之前坑害心怡，现在还想坑我。那需要我去拒绝吗？别，答应他，在拿到他和江有为谋害心怡妈妈的证据之前，让他放松警惕。好的。陈毅，过两天我爸大寿，你一定要记得来。我一定会来的。喂，爸，今天可是您的大寿啊，怎么还没回来？马上就来了，陈毅他来了吗？你可得好好招呼一下他。放心吧，如今江氏都是您的一言堂了，我这边会稳住他的。陈毅，你终于来了。陈毅，你怎么了？心情不好？江有为呢？我爸他在路上了，马上就回来了。哎，对了，陈毅，你带了什么贺礼来呀？这份贺礼我费了不少心思。到底是什么呀？不过是你挑的，肯定不会差。
陈毅，这些是谁给你的？这都是假的，你可别信。这些都是我调查出来的。江曼怡，你和你爸一起麻药毒死心灵母亲，你他妈还是人吗？你想陷害我？你敢做不敢承认，是不是我陷害你？你去跟警察说吧。事到如今，只能先示弱了。陈毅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这里面一定存在误会。你和你爸陷害心仪的时候，你怎么不想想他？他也是你们的亲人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少装了，我已经恢复记忆了。你和你爸当年做了什么，我都知道了。江曼怡，他恢复记忆了。你不仅是个冒牌货，还是个心肠毒辣的女人。警察就在楼下，你等着吧。近日，江有为谋财害命，杀害原配妻子许昕，被判死刑，被逮捕入狱。陈毅，你怎么把我东西丢了？江心离，万一已经回来了，你立刻搬出去，不要留任何东西在我家里。萧陈毅，你怎么这么无情？我凭什么对你有情？做了这么久的夫妻，我真的想不到。好，我现在就走，以后我们再也别见面了。求之不得。心里那个时候你应该很恨我吧？如果我早一点想起来，事情是不是就不一样了？那夜梦怎么心里，我找不到你，你为什么不来见我？我已经给你报仇了，连梦里都不行吗？我知道了，你一定是不爱我。你这个罪魁祸首为什么还活着？心里，你等着，我马上就来找你赎罪。果然，我连向你赎罪的机会都没有。一九年，我重生了。这是我和江曼怡即将结婚的日子。心里，上辈子你提了婚，吃尽了苦头，这辈子我不会再让你受苦了。以前怎么没有发现他这么可爱？心里，我喜欢你。陈毅，他恢复记忆了吗？萧公子，我们还是保持距离为好。心里，萧陈毅，你别得寸进尺。我能带心离参加你的生日宴会，已经很给面子了。心离，她是我的女朋友。不，这不可能。这不可能。萧晨毅，你还真会装啊。你到底是不是真的失忆？来，人渣，你看看，心里这么一个小姑娘，你失忆后被你折磨成什么样子了？我们走。我是不是再也没有弥补的机会了？小学长，谢谢你临时帮我演这么一出戏。心里，我是真心喜欢你。我不是在陪你演戏。学长，能不能给我点时间？我现在不想谈这些。我知道，
我会等你的，我会一直陪着你。我还要去医院照顾外婆，早点回去休息吧。我还有机会。张女士，因为你支付不了医药费，适配的心源已经转任给其他需要的病人了。下一个适配的心源会很难等，多陪陪你外婆吧。只差20万，能借的我都借遍了，却被这20万拦住了外婆的生路。难道我要去找他吗？不，他喜欢的根本不是我，是姐姐。在他眼里，我不过是个玩物罢了，他也根本不会在乎外婆的死活。心里，我知道你和乔家旭在骗我。外婆的医药费我已经付过了，剩下的钱……萧晨毅，我不需要你的施舍，你也不要来打扰我和我外婆。心里，我知道你现在不会轻易的原谅我，但能不能给我一个机会？我不需要你的钱。在你眼里我就这么拜金吗？萧晨毅，你知不知道你做了什么？你明天和江曼怡结婚后，我们就再也不要联系了。是个都我难追平나를허락하는心里，这是我能为你做的最后一件事儿。张女士，抱歉，暂无匹配心源。外婆，丽丽对不起你，丽丽没有照顾好你。医生，503病人的后续费用我承担了。肖先生，您真的考虑清楚了吗？一旦签字贡献心源，将不能撤销。这是我欠他的。一切都变了，江曼怡，这辈子你肯定是嫁给了我，你这蛇蝎心肠的女人，我不会让你有好结果的。心里，心里，我姐失踪了，我爸让我顶替她嫁过来，你不同意的话我可以走。江家为什么还不放过心里？心里，你走吧，我不会强求你和我结婚的。心里，这辈子你路上的所有障碍我都会替你踏平，只要你能够幸福就好。萧晨毅，你为什么要把心源给外婆？你到底要做什么？没什么，你走吧。看着我。心里，我不求你和我结婚，但你能原谅我吗？小陈，你好傻，我也好傻。心里，这全都是我的错，我之前做的事很让你伤心。
我之前做的事很让你伤心。都过去了，以后好好生活吧。肖先生，医生，我为什么会在这儿啊？肖先生，您服用了太多安眠药，要不是您助理发现的及时，您可能已经死了。不可能，医生，你快告诉我，心灵呢？他不是刚刚还在跟我结婚吗？肖先生，您精神不正常，尽快接受治疗吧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，心灵，心灵他原谅我了，他要跟我结婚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肖先生。哦，心灵，不，你不会离开我的，我们还要结婚。那天以后，萧晨毅疯了。他第一次掀起我的盖头时，我以为我会是他这辈子最爱的女孩，但此情再无重圆日，这就是我们相爱的代价。